下班了，下班了啊！啊？你这个老板进来，我这边儿他也不问问大家，那收破了也不管人家，也不问问他。怎么了？怎么收破了？怎么弄的？就这行子，找我妈这边砸的。咋的？这么长口，哎，老这个渣子我瞅你东西还行，找我拘着点儿，要不疼你感觉这么长了。哦。我说这个老板也不问那一声的。我不知道啊，问题是。我上午也没进来呀。下班了，下班了，到点儿了。到点儿了。那下班吧。你这拘着点儿好多了。啊。看里外没有白皮，看，快磨完了吗？快磨完了。看看磨多凉堂。这块没这边磨完了。行，慢慢磨，不着急。不着急，认真磨好了就行。对，行，下班了，散了。